The second short film in Jack New's new anthology, Where God Ghost, takes you to a haunted hill. Two men who attempt to navigate their way out of a forest during reservist training find themselves terribly lost after taking a shortcut. The foolhardy duo brave rain, tombstones, and other creepy sightings to find their way out. Things reach a peak when they take refuge in the home of a girl they meet in the forest. 在森林里面拍戏哦，困难在哪里？困难，我们困难就是在森林里面啊，树林里面，就是要穿冰服，而且我们是从早上零时到晚上六点收工，我跟阿南还要赶去做歌台，歌台回来11点还要换回那个湿的衣服，要拍到天亮，啊，这个是我的辛苦。 你更臭啦，你觉得很臭，真的很臭，我们大家都很臭，还在臭，真的从早上淋湿湿了干了，你吃饭的时候你就哇晾干了，然后再淋湿，整个是臭到，哇好臭，我干嘛自己那么臭？因为里面有很多个scenes都是有下雨，对对对，就 all the way 6天几乎5天是在下雨的，对啊，就是一直很湿很湿，这个人可以穿住那个很湿的衣服，在那边睡觉还睡到打呼，那种湿湿的，当兵的是这样的啊，对啊，当兵是这样，因为我习惯了，因为他们可能没有习惯脏，没没没没没，他们没有拍过这种，因为我在电视台有拍过古装戏啊，什么都有，而且我还没有拍这个侠盗小，我有拍过一部，也是当兵的英文的。 这是布拉安杜的戏的，我有唱，也是当兵这样，也是在树林里面，所以我坐站在那边做死人的嘞，这样子。你不用做死人，你的脸就像死人脸，你还做死人？我觉得就是可能环境比较恶劣一点啊，在那个树林里面，很多蚊子啊，很多很奇怪的虫啊飞来飞去，然后那些草又比较高这样。 对，看他们那些比那其他两个short film，说是说一个在家里啦，一个在有时候在路旁啦，好像最辛苦的是在森林里面哦。非常辛苦，我们10多天全部在树林。其实，在树林也很辛苦，在家里其实也很辛苦，因为那个家很热。因为还没有拍的时候，梁导已经跟我们讲了，这一部戏你们是最辛苦，而且第一天开工的时候，第一场戏的时候，我跟阿南有试过讲蚊子就好，如果两手。 放纸，你停住3分钟，我在阿南的身上算，100只蚊子，超过100只蚊子。哇，那你的蚊子你们喂的很饱哦。没有，对对对，他叫我们哇，过年了啊，过年了啊。他们每个都给蚊子咬脸啊，那你还工作人员，就是我没有。没有，他的脸太烂了，蚊子叮不进去。你在他脸很像什么？给雷公劈到那种脸。不是给工程碾到。拍戏的时候都是一样这样的，一样算。 酸酸对方吗？对了，我们不是拍戏吧，都私底下都是这样。我以前当兵，我是陆军嘛，我是上校。你笑啊，你是上校，干什么玩笑？你上校，上校啊，上校肯德基啊。比如说在树林里面一个礼拜，他可能会死掉，我就不会。 因为你比较瘦，比较快。我会找水喝，找树根来吃。有些树根就，越长越夸张，真的。因为当兵，我们当兵可能这个之后，很多人导演会来请你做一些。没人就当兵，而且每人都进森林，每一处都进森林。